毕业哦，会安怎？换后一个所在继续拍拼，继续来学物件。所以讲好，咱好太子殿好，来发这个好，心来甲你结缘啦，互你安怎？心安满欢喜喜啊！命顶会写你的名啦，啊你好，逐年拢甲安怎收起？等你大汉的时阵好，等来看遮有诶无诶好，你会感觉安怎？真欢喜啊，真有迄个安怎回忆感啦。所以讲好，有毕业的好，咱来甲你讲一声恭喜。人若毕业好是好代志，人哦上晚的毕业是啥？就是回去啊。毕业是一个真重要的，所以讲哦，小朋友啊，毕业后就是长大了，要怎样懂事啦？啊，老爸老母的话爱听。不过吼，袂使拢听，爱学咧听。人爱做巧人，袂使做戆人。所以吼，老爸老母吼，嘛爱做巧的，袂使做戆的。即卖囡仔吼，歹教，唔是囡仔歹教，是这个社会咧叮当，这个世界咧叮当。所以人嘛爱学咧变通。无一个囡仔是歹教的，是你安怎，知影安怎教。所以人爱变通，教囝嘛。因为先生最近在创业路上。有一点不是很顺利，例如说人才，因为自己开公司，就是人才方面人不好找啊，找的人也做的不是很长久。做生意就是安怎，卖动作做头家真简单啊，啊，若要做头家吼，所有的困难吼，拢是安怎，家己爱做过啊。爱安怎？爱会晓看人啊！爱迄种辛苦的工作，迄无少年人想要做啊。所以即摆真侪头家拢是用啥？用配合的。配合是啥？有工程，有需要人，你甲我叫，安尼好是恁翁去做就好啊，毋免员工啊。伊安尼慢慢，伊慢慢安怎？慢慢为着遮个话无话，伫遐走来走去啊。这是方法甲变通的想法啊。啊，这时阵好会使活咧无？会，安尼你毋只有时间来找搁较好的人。